天刚刚成功举办完不插电演唱会的品冠和严爵，欢迎你们。嗨，珍珍你好。珍珍，对，大家好，各位网友好。嗯，昨天我也在现场看了你们，我觉得合作还算蛮默契的，因为一开始大家都觉得说肯定会有合唱，然后大家就会在想会不会又有无印良品那时候的那种默契，但合作下来你俩觉得这个默契有多少分？其实虽然我们真正排练的时间并不多，嗯，我们只有昨天下午只有大概我们也采了一下那首歌，嗯，哎，所以我觉得挺好的，我觉得整个默契啊什么，所以因为我们之前其实也有一些合作在台北，哎，那虽然尤其是昨天是一个不插电的演出，对，所以就让一切都非常的随意跟即兴，嗯哼，对，这个是我很喜欢的，这个感觉。但其实不插电，我知道对歌手来说是蛮大的一个挑战，对不对？嗯嗯，而选歌方面都要选得很仔细。嗯，选歌是不是花的时间其实比排练时间更久很多很多？我其实挺喜欢那个排歌的过程的。嗯，对，那像这次的整个曲序，因为像我在台北的 Live House 都有固定做表演，嗯，所以其实形式上大概都是这种感觉。但是我前天晚上到了长沙之后才发现，哎，原来那个剧院是这么大的。嗯，我本来以为是可能只有小的 pub， 可能以为是三五百人的那种感觉，但是昨天大概我想大概有一两千人吧，有，而且是一个剧院形式，台上都有剧院形式的，所以后来我有调整一些，就是有些东西有把它做的大一点点。对，因为最后还是插电的。对，结果我们还是插了很多的电。对对，因为其实如果真正的不插电，如果真的要本着不插电这个概念的话，应该就是很 unplug 的东西。对对，尽量可能就是鼓可能也很少，可能只有一些敲击的东西，嗯，或者尽量就是不插电。但是因为也有考虑到就整个现场的感觉气氛，但是那个概念是不插电的，嗯，就是跟台下的互动是比较亲近的，比较舒服的。嗯，那这种不插电的形式是不是严爵算是第一次？嗯，他常常做不插电。对，我在在台北有一阵子就是一直跑 live house， 嗯，然后那时候就做很多不插电的表演。嗯，对，但是第一次跟冠哥一起做不插电的演出。嗯哼，就是肯定也学到不少。嗯，是不是？昨天我有看有一个别的媒体的记者，他写了一个手记，嗯，说他有盯你们的彩排。嗯，他看过很多歌手做这种彩排都不会那么仔细，但他说冠哥有自己拿着话筒到台下各个地方去听不同的地方做的观众的音效的效果。哦，嗯哼，我觉得这个就是因为如果有时间的情况之下，我通常都会就是看一看，就说每就是台下，因为最重要的还是台下的观众的听觉感受。嗯，对，我们台上唱得很爽，如果说台下听得很不爽，那也不是一个很好的演出。嗯，对，那也不是一个很成功的演出。所以就是我希望尽量都能够站在观众的角度，哎，听我这样唱的时候感觉是怎么样的，就是说那个包括乐器出来的声音频率上是不是大家觉得舒服的。嗯哼，嗯，昨天在现场大家真的就是一种享受，但是肯定还是因为场地还是有限嘛。嗯，有些网友没有到现场，我们今天有准备一些昨天的图片跟大家回顾一下昨天现场有多么的热闹。哇，好，我跟你讲，这个是刚开始进来的时候，因为我们没想到冠哥就是抱着吉他就跑上来了，这还挺惊奇的。是是是，嗯哼，对，这是前面哈。好，后面看一下，昨天两个人都穿的是粉红色的衬衣。对对，我们有约好吗？没有约好。哎，嗯哼，我们昨天连去做一些其他的访问，嗯，我们也穿得非常那个接近，嗯，对，所以我们现在有叫一个新的组合叫绝品二重唱。对，今天又是灰白色调。哎，对，真的是灰白色调，嗯哼，又很搭。严爵是不是偷偷的做了功课，先到冠哥的房间看一下啊，他穿什么，然后在里面穿一点什么？没有了，我最后看到的。好，看一下下面会有合作的。哇，昨天，嗯，其实粉丝也挺多，好像有像广西，对不对？有广东、石家庄、西安，对，很多地方，还有人冒充马来西亚，蛮多人冒充马来西亚，对，好多人都说，哦，这是合作了。我在做什么？你在做什么？哦，在看前面的歌名。嗯嗯，你刚好像在敬礼，好像孙悟空啊。你看，你觉得多帅？对呀，年轻就是本钱。但你会不会觉得他其实有点紧张？
一出来唱掌心的时候好像有一点点，对不对？对对对，有一点点掌心，他还会不停的去喵词，那就是还是会有紧张。没有，因为毕竟是唱我的歌，所以对，不好意思，下次我们唱你的歌。那为什么这次没有选一首严爵的歌？